夏日高温炎热是登革热以及驱蚣病好发的季节。三重区承德里为了加强蚊虫防治，同时也为三德公园增添创意造景，设置了环保的铜离子灭蚊许愿车。里民们拿着一块钱的铜板对着许愿车丢掷，连新北市议员陈启能也来试试看。其实这两台许愿车还有灭蚊的功能，运用的就是铜离子沉淀之后能达到落毒性的灭蚊方法。啊，尤其你办公室过来做这个物件，其实我也想法啦吼，应该是要，不是干那这两个实验室都我都灭蚊啦，都我都防止登革热。其实咱人我都物尽其用，那个厝内嘛就我做咧，咱厝内嘛会使做。那我用一块的、五十块的，你看动作吼，咱家己在么厝的实验买晒，动作咧做铺满啦吼，弄来。欠一个的，欠五十的，我想阿尼嘛是会达到灭蚊的效果。尤其热天时啊，登革热非常猖獗。好刚才的情况是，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案例。灭蚊实验室哈，那共同勉励啦哈，大家来共同为哦，咱的卫生，咱的环保，咱的健康。过去这两处角落常有积水的问题，容易有蚊虫的滋生，现在改设计为许愿车就能有效灭蚊。另外包括里民担心的水沟淤积，里长也请公所改善。咱这个本所头前遐做了好几个蚊子陷阱，啊，尤其啊，即马佫加上加吼，啊，所以应该那个蚊子一定有，我是甲你讲一定有，不过会比较少啦吼。啊，当然啦，固定嘛加好，你嘛答应讲吼。如果还没有真的没有办法试做的话，因为牵扯到国产局的部分的危险，无得搞啊，本来团结所在，咱来行走，伊就来规划啊。这副有创意的许愿车不但可以灭蚊，当中利用的是原有直升墙灌溉时多余的水，等储水溢满之后，又能灌溉底部的植栽，达到资源再利用的效果。